哥哥，你是怎么发现这里的？或许你曾经来过，只是你忘记了。不可能，这么好看的地方，我怎么会忘啊？好多花。一直哥哥。 我怎么感觉真的来过这里？你想起来了？可能是在梦里吧。 这么多蝴蝶，玉石哥哥，你快看，这些蝴蝶还通人性呢。你也过来玩。你看。 若所有思绪联系或是悲泣，都只为了你。尘缘似一场流萤，应该是上天对你的眷顾，给你的惊喜。玉池哥哥，每次跟你在一起的时候，天地都变得更美了。 阿云，阿云。